数一定会比用公式来的精简。我们是一个刚公式嘛，我们先用那三波打，传回多个阵列或范围中的相对应什么乘积，相乘不就刚刚那个嘛，对不对哈？之总和，那不就刚刚的公式要的结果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哈，刚刚公式其实如果资料越多的话越麻烦，为什么？你要一直点一直点一直点。如果你月考三次还好，如果你有10次、20次，你不要一直点、一直点、一直点，那公式不是一长串吗？那如果你用三波打的话，按确定，好 ，array 一就是你的比重 ，array 二就是你的乘积，那记得一样哈，把11这个部分按 F 四，那当然比较标准的是只锁列就好了，不要锁栏哈。OK， 好，按确定，那把小数点去掉了。OK 好，往下填满，结果一不一样？一模一样啊。OK， 那哪个动作快呢？似乎好像这个三波打会快一点，对不对？为什么？因为它只要什么选好之后，然后再锁定按确定，就完成了，对不对？好，三波打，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，我们是利用一个叫 sum 里面的一个叫三波打，好啊，它主要作用啊，反正你以后什么要相乘。相乘的总和，帮你放到你指定的储存格，都可以用。那里面可以用多少个呢？255个，最少两个，最多可以到250个的哦。所有的相乘的结果哈、那这个做完之后啊，当然哈、这两个方法都是不算太快。那 有没有更快的方法啊？当然有了，最好可以在这边哈、加个按钮，按下去自动帮你完成。好，或者是说怎么样？自定函数更简单，拉一下比重都不用了，直接选一下范围，自动帮你把结果，有点像三波打更简化。三波打要两个嘛，那有没有一个自定函数？只要选一个，告诉我乘积就好了，我就帮你把结果放过来。这个是等一下要看的哈，这个是也是 VBA 的部分的，这个我们要前面我们都做过了哈。今天已经第7次上课了，所以哈、慢慢各位要自己动手做做看。如果可以一次就做完，那表示你应该前面的东西应该蛮扎实的哈、OK， 那请各位先试试看这个数学函数的练习哈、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、那当然这些东西不外乎就是哈、反正提高效率的一种方式啦。那我们只是把它拆解。那你说哪一个会是最快的，你就用哪一个啦。当然你说一定要用哪一个也不一定啦。反正这个东西就见招拆招。当你小东西的话，你用人拿过去就好，你不一定要开卡车啦。就是你这个地方的话就是可以针对你实际上遇到的状况，然后去给他一个最好的一个方案。